来念台语囡仔歌。月娘月光光，五月光光，秀才郎骑白马，过南塘，南塘未得过，掠鸟来聚会，聚会聚未着，掠得哥吐麻叶，麻叶也也飞，掠得哥吐地歪。地位强强滚，一个查某头子得顺，几几几。华语解释：台语儿歌《月娘月光光》五。月光光，秀才郎骑白马过南塘，南塘不能过，抓猫来接货，接货接不到，拿竹竿戳老鹰，老鹰乱飞扬。拿竹竿戳茶壶，茶壶水沸腾，一个女人偷折竹笋。偷鸡之。本视频的闽南文字和音频都是由台湾的许峰都老师提供，多谢许峰都老师，感恩。制作于良人，逐家轻松来学闽南语，主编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叮当。按这里进入逐家轻松来学闽南语脸书专页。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视。